启禀皇上，有位钓鱼人竟然拿一红虫加上鱼钩钓鱼。有一红虫就能钓鱼吗？此事当真有这般了得的功夫，赶快给朕瞧瞧！不出意外的话，马上就要出意外了。拿一红虫加上鱼钩，看看有没有鱼儿愿意上钩。将红虫抛入冰冷的海水中，待鱼儿上钩，还真的有鱼来咬红虫。这鱼还真的很懂事，到底是什么鱼呢？原来是一条懂事的舞鱼。来人啊，宣钓鱼人入宫，来教朕钓鱼。